鸡腿肉这么做真是绝了。师傅，这几天比较闲，我在家里做了点这个。哦，小健，大家知道很早以前有道菜叫做土牛炖脑，现在这个买不到了，我只能用这个虾酱来代替。今天就用这个教大家一道虾酱炸鸡丁。柴骨的鸡腿肉放在碗里，用老半花洗一下，洗好丁土肉切丁，把那个切好的鸡丁把水分给它吸干，把吸干水分的鸡丁给它放在碗里，放入姜末，还有常在做的虾酱。大家也可以去买现成的虾酱，不一定自己熬。我看这个呢，常哥也是买现成的，然后加点胡椒粉去腥，再给它抓匀，然后再加点芝麻香油，好了，再给它抓匀腌十分钟。腌好的鸡丁加入干的玉米淀粉，给它抓匀，打个漏勺，把多余的粉给抖掉。油温烧至六成了，放下去炸，炸到定型，起锅就倒出来。油温七成，放进去炸，炸到中脆金黄，啊，炸到这样就可以了，起锅。好了，装盘，撒上青红椒圈，点缀一下，可以了 ，OK 了，太好吃了。